大家好，我是莹莹。今天是大年初三，也就是西方的情人节。本来我不想拍这视频的，但好多网友留言问我这情人节是怎么过的。我想我一一回复吧，这实在是回复不过来了。问这个话题的人太多了，大部分也都是私信问我，或者是在某些平台上留言问我的。我就跟大伙说一下我今天情人节是怎么过的吧。当然了。我去年没过，前年没过，今年照样还是没有过啊！我特别想送自己一首歌，那首歌很经典也很老的一首歌，就是那个《没有情人的情人节》。我跟你们汇报一下哈，我今天一天都干啥了啊？早上，8点多钟起床，起床之后呢，自己塞了几口面包，我就没有去那个我妈那边吃饭，店里吃饭。之后呢，接到我妈的消息说，今天要去你二姑家，好，其他亲戚也去，咱们也一起去。然后呢，我侄子哈开车来接我们，然后我等到这消息了，他告诉我9点钟就得来，让我快点儿的。所以呢，我就收拾收拾，在9点之前呢，我就到我们家门面房那地方等车去了。等到将近10点钟的时候，我侄子才来。我侄子来的晚，这就1个小时过去了哈。在路上呢，也就半个小时吧，大概10点半左右到了我二姑家。到我二姑家之后，哎呀，说说话什么的哈，又看看他们在厨房做菜啊，我又拿着相机拍点小短视频。跟大伙分享一下我们东北的这个肘子串友，就是这个串门儿，这个氛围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。那么中午就开始吃饭了，这个且呀都来了。吃饭呢，我们就细嚼慢咽，边说边笑，边喝酒边聊天儿。吃了将近2个小时，吃到下午2点多。真正散桌的时候，捡桌的时候都快3点了。大伙儿又聊聊天儿，那基本上我到家就这地方已经回来说已经将近4点了，下午4点钟呢，我回来了，我还觉得我又休息一下，休整一下哈，我就趴在床上也没干点啥正经事儿，然后呢剪剪视频，我妈晚上6点来钟又来到这儿，哎，我们就在这里看电视，看电视，我们家小狗儿淘气，嗨，哎呀，训训它。那这我就晚上了呀，一晃就8、9点了，我就又犹豫啊，我人家都问我你情人节干啥了，干啥了，干啥了，都很急切的问我，我怎么回答呀？所以呀，我就拍个视频告诉你们我这一天的行程和过程我都干啥了，我的什么心态呢？我的心态就是说，为什么要有这个节日？我讨厌这个节日，为什么要有情人节啊？每次我都过不着 不过这个节的时候我还挺开心的，我还觉得，哎呀，这个每天跟平常一样。自从有了这个节日，我今天特别的觉得，不能说失落吧，带些许的失落，些许的孤单、孤独，些许的不自在。就是你们在过节还问候我，然后问我咋过的，那我咋说呀？这不还是死样子吗？还不如以前呢，还不如平时呢。我就是这么过的，可能在去年的时候我还直播跟大家说说笑笑度过，今年我都没直播。我不太喜欢坐在室内直播聊天啊，我觉得，这种方式还不如拍个视频跟大伙说一下呢。这回知道我干嘛了吧？我今天是这么过的，包括现在已经半夜12点了，然后呢？我的心还没有沉淀下来，不是别的，这为什么要有情人节？为什么有这种特殊的日子？真讨厌。也没啥了啊，跟大伙儿说说笑笑的。一会儿呢，我把这酸奶喝了，你看我困得都糊涂了都。尽管困得糊涂，但是我也给大伙儿说一声，打个招呼，有个交代啊，告诉你，我情人节咋过的，我也给自己留个纪念，告诉我自己。告诉以后的我自己，我今天是咋过的？好，我今天过得还没有平时开心呢，但是我得接受，啊，就这样啊，
好了，朋友们跟大家说一声情人节快乐啊！你们过得甜甜蜜蜜的，我还是老样子，甚至还不如平时。12点了，我也要睡觉了，我就钻在被窝里，不管什么时候睡我都无所谓。我每天睡觉前呢，我都会听点儿搞笑的东西，我就跟大伙儿说一下哈。以前的时候哈。我是不玩手机也不看手机的，这个睡觉的时候这手机都放到隔壁房间，但是现在没有了。现在我有的时候睡不好觉，我会把手机放在我枕头旁边，然后放一个喜剧的或者是搞笑的东西哈，什么段子之类的，我就给它开了，开了我就放在我也蛮远的地方，我就听这个声音，我听什么时候睡着了为止，就是这样的。这像不像一个孤寡老人的生活？但是这种方法还是很容易让你入睡的。在你睡不着的时候，你就把手机你喜欢的东西打开，就比如说脱口秀，我蛮喜欢的叫杨笠的脱口秀的，我每天听听就想笑，放到好远的地方，就让他那么声音一直放着。放着放着，我也不知道我听到什么时候我自己睡着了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它还在放着，然后那个时候可以关掉了。关掉了之后呢，我还会接着睡的。我这两天的睡眠不是特别好，可能晚上也就睡5个多小时吧。但是身体也蛮好的啊。就是这个脸色能看出来有点休息不是特别好，也是因为在家待的时间久了，有点闷了。过年嘛，那就是大伙儿也一样。虽然白天亲朋好友在一起很热闹，但是有的时候内心还是有一丁点孤独的，这是正常的，每个人都会有这种心理的，非常非常正常。尽管外面再热闹，但是呢，你还会有偶尔孤独的时候，就是你内心的孤独，可能就那么半个小时、一个小时，就那么一刹那就会过去了，缓缓就好了，都一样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你们也早点休息吧啊！祝你们情人节快乐啊！你们不要祝我情人节快乐，因为我不过啊。没有情人的情人节，以为收到安慰的卡片，相比爱过的心意，发现要我打开回忆的结。情人节快乐，快乐情人节。我只听见悲伤的音乐，情人节快乐，快乐情人节，把那忧郁的发丝轻剪。情人节。